师傅，你这车有毛病了是吧？毛病大了。啥毛病啊？啥回事？一倒档，这个也不知道是刹车紧，也不知道是这个离合紧，吱吱的响。吱吱的响啊。等于说是变档响，或者是这个离合响。对。走路的时候响。对，倒档响，走前走的响的轻。往前走的轻，往后倒的时候响就比较重一点。对。那中，让我们这师傅给你检查检查，试看到底咋回事。这离合我调了。离合你也调了是吧？调了油也不中。这四驱都没有四驱，我四驱这四驱有点好的，这中间按的。四驱是往上是四驱，往上结合的。往上是结合四驱。往下的。按的咱没有四驱都。你这是干啥活的？专业小买。你不拉重东西啊？播种的是吧？给前面这一带一块，这啥呀？这是像个你那个平衡器。平衡器。这叫那个土弄平一点是吧？年尾过了那一年我平盐。平盐了。这个还挺不错的。先试试离合，看看离合咋样。我调了以后，这个离合松节点，离合它差。我也调了。你得调紧，那调松了吧？调松了吧？都调紧了。你调紧了，搞松一点的往起拉。你没打着我你试试。他意思是不是调反了？是不是？我们这位师傅现在打着火试一下，看究竟是怎么响，咱们听一下。现在是没有听到这个响声啊。往前走试一下，这个车也是这个缩时换挡的。挂档的时候也是不响。咱还要毛病啥压过来吧？这个头头肉，这个小麦的头头肉，发到哪？现在听着也是没有什么响声啊。现在开到这个小路上试一下。哎呀，这几条狗看着挺劲大呀。换上3档试一下。高档和3档。高档。为什么不找师傅？低档的不讲。不找师傅，你啥意思？叫俺老师听听，知不知道？你让他试，让这位车主自己上去试一下，看究竟是怎么响，可能是不是这个操作有问题啊？看他这个响，哎呀，换个人开这就响了呢。再仔细检查检查，看哪响嘞。我们这位师傅给他打开这个离合变的这个观察孔，看一下这个离合器里面有没有烧损。用这个大矿灯给绕一下，这矿灯过瘾呢。你看离合变坏了，看磨的净在铁大着，离合都才看见了。哎呀，搞了半天是这个离合器坏了，这个离合器里面这个烧损了，然后这个压盘
里面都磨成沟了，看一下，这是费老大劲了，又断腰了。